有对情侣蜗居大城市，两人仅生存在5平米的房间之中；有对夫妻岛上买了座豪华庄园，独占世界的一角。5平米和一个岛，所服务的对象都不过是我们同样的肉体，那不同的是什么呢？如果说欲望是人类行为的原动力，仅对于居住空间来说，人类最简单的需求仅仅是遮风挡雨足矣。但如今这背后产生的价值需求已经完全脱离了居住本身。这期我们就来聊聊诺贝尔文学奖获得者英国剧作家哈罗德·品特创作的三幕剧《看门人》，来一起探讨生存空间与人的复杂关系。我是强尼张，一名影像工作者，这是我的第二个系列视频聊聊戏剧，我会做一系列的戏剧解读，带领各位戏剧单兵提炼故事干货，分享舞台哲学，从逐渐消亡的戏剧中做一名独行剧中人。故事发生在伦敦西区的一间阁楼里。某个冬夜，一位30来岁的青年把一个衣衫褴褛的老流浪汉领回到了家中。青年名叫阿斯顿，老流浪汉名叫詹金斯，但他很快就自曝，詹金斯不是他的真名，他的真名叫戴维斯。戴维斯特别怕警察，也许改名就是因为有前科。按常理来说，像他这种逃犯兼流浪汉，能获得陌生人的收容，应该感激不尽。但是戴维斯却很挑剔，阿斯顿给他递了一支烟，他却说自己只抽烟斗。阿斯顿翻出两双旧鞋，让他穿去把自己的身份证明拿回来。戴维斯又嫌鞋子不合脚，连鞋子的颜色和鞋带不配套也不行。之后他又抱怨床的位置不好，隔壁有噪音，不愿意与黑人共用卫生间。他说离开酒馆时忘了拿自己的包裹，声称天一晴就会去一个叫西德卡普的地方取能证明自己身份的文件，这样就能领到失业救济金这一类的福利。又说不久要去温布利，在那里的餐馆找一份工作。与戴维斯的滔滔不绝相反，阿斯顿的回答都非常简短，仅限于了解戴维斯的生活状况。当戴维斯被问到姓名和来历时，他却言辞闪烁。这里先暂停一下，阿斯顿为什么要把这位爷带回自己的房间呢？原因之一，因为阿斯顿很善良。之前在街上，戴维斯因为对外国劳工大发种族言论而险遭殴打，幸好阿斯顿路过后解了围。阿斯顿的房间里堆着各种破烂，全是他捡回来的，那么他哪天捡个人回来也不足为奇。原因二，阿斯顿很孤独。后面阿斯顿有一段很长的独白，是此剧的经典片段。在独白里，他用断断续续词不达意的言语向戴维斯述说了自己的悲惨往事。 Then one day they took me to a hospital right outside London. They got me there. I didn't want to go. Tried to get out quite a few timesIt wasn't very easy. They asked me questions in there. They got me in and they asked me all sorts of questions. Well, I told them when they wanted to know what my thoughts were. Then one day, this man,Head doctor, I suppose it was. He called me in. He told me I had something. He said they'd concluded their examination. That's what he said. And he showed me a pile of papers and he said that I'd got something. Some complaint. He said,Just said that, you see. You've got this thing, that's your complaint, and we've decided, he said, that in your interest there's only one course we can take. He said, we're going to do something to your brain. He said, if we don't, you'll be in here for the rest of your life. But if we do, you stand a chance. He said, you can go out and live like the others.What do you want to do to my brain? I said to him. But he just repeated what he'd said. 原来他少年时因为庸医误诊，碰到了英国的杨永信，接受了电击疗法。介于他当时还未成年，这种残酷的疗法还是他母亲签字同意的。电击给阿斯顿的身体和心智造成了永久性的伤害。他说自己不再会相信别人了。
但实际上却找了一个素不相识的老流浪汉来倾诉了这一切。第二天一早，阿斯顿出门了，把戴维斯留在家里，还请他当看门人。而戴维斯趁家里没有人，一通翻箱倒柜，也没找到什么值钱的东西。此时突然悄悄走进来一个30岁不到的小伙，把戴维斯双手反剪，按倒在地。此人是阿斯顿的弟弟，名叫米克。戴维斯对米克说自己是阿斯顿领回来的，米克却反咬他是贼，除非他出钱把房子给租下来。然后米克就滔滔不绝地开始报房子租金的价格，短租多少钱，长租多少钱，押金多少，最后还煞有介事地问面前这个流浪汉，你在哪家银行开的户？这时阿斯顿走了进来，在第二场戏中，房间天花板不断有水滴下来，给人物对话造成了间隔。米克责备阿斯顿让屋子漏水，阿斯顿说要用泥青堵上裂缝。戴维斯就问接漏水的桶装满了怎么办，他的回答也非常简单，倒掉。阿斯顿给戴维斯买了一个包，米克就与戴维斯为了这个包发生了争抢。其实呢，米克昨晚就看到戴维斯是哥哥领回来的，现在做这一套把戏纯粹是为了玩弄一下戴维斯。当然最后两人还是说清了彼此的身份，戴维斯得知了米克才是这个房间的合法主人，而米克则向戴维斯表示自己有一点担心这个哥哥。怎么办呢？米克也决定请戴维斯来当看门人，顺便也照顾一下他的哥哥。可第二天早晨，阿斯顿将戴维斯叫醒，戴维斯抱怨没睡好，抱怨窗子没关上，让自己受了风。戴维斯不接受阿斯顿关于睡觉时头转向的建议，坚持要关上窗，又提醒阿斯顿要给自己赶紧弄双鞋子，说没有鞋子无法出去喝茶。阿斯顿由此想到了街角自己常去的一家咖啡馆，思绪进入了一种冥想的状态，自说自话，引出自己精神病发作，在医院遭电击的往事那一段回忆。第二幕的时间是两个星期以后，戴维斯在房间里抽着烟，不断向米克抱怨，没有切面包的刀了，煤气炉放得离自己太近了，隔壁黑人也使用卫生间，自己应该有一块钟表等等。阿斯顿总是在半夜推醒他，让他无法入睡。他说阿斯顿从来听不进去自己的，这些话无法沟通，暗示可以与米克合伙将阿斯顿赶走。但是当他看到米克对此反应非常冷淡的时候，他又建议米克与阿斯顿谈一谈，米克的回答也含含糊糊，就这样离开了。米克当然不是很待见心智不全的阿斯顿，而阿斯顿却很依赖戴维斯这个流浪汉朋友。这些关系给戴维斯造成了一种错觉，觉得自己的地位比阿斯顿高，仅次于米克。之后阿斯顿走了进来，把买了一双鞋递给了戴维斯，戴维斯一边挑三拣四，一边又穿在了脚上，然后又旧话重提，说自己要去西德卡普取回自己的身份证明，只是因为天气不好，睡梦中的戴维斯发出很大的声响，被睡不着的阿斯顿又摇醒了。阿斯顿告诉他打呼噜声太大了，吵得他睡不着。戴维斯说我年纪这么大了还能怎么办，停止呼吸吗？我是个正常人，有病的人是你，我知道你的牢底，过去他们把你关进去用大钳子夹你的头，现在也随时可以，只要有人给他们报个信把你从那个医院放出来，是他们犯的最大的错误。戴维斯恶毒地咒骂着阿斯顿，在戴维斯的嘴里半夜推醒他是发疯，让他睡在破烂堆里也是发疯，甚至不给他钱也属于发疯。而不善言辞的阿斯顿默默听了半天，只说了一句你应该走了，我们合不来。此时戴维斯掏出了一把小刀威胁阿斯顿，却不敢真的动手，于是出门找米克帮忙。戴维斯又与米克一起回到了房间，他吹捧米克有头脑，并向米克提议赶走阿斯顿。米克起初非常自然地附和他，可当戴维斯说阿斯顿是个疯子时，米克的态度改变了，他骂戴维斯是个骗子，甚至愤怒地把一尊佛像摔碎在了地上。这时阿斯顿走了进来，戴维斯心虚，谎说自己回来是取烟斗的，接着又变着法子祈求阿斯顿让他留下来，而阿斯顿面朝窗户不做回答。戴维斯不情不愿地走出了房间，全剧结束。回顾全片，像看门人这样的戏其实很好看的，但它的趣味就在于此，每个人都看出了不一样的东西。这部戏里留白的不是情节，而是人性的可能。观众对它的解读也不在于需要知道什么流派技巧，看穿里面的文字游戏或者象征意义，而是产生疑问，世界上真的有阿斯顿这种烂好人吗？或者戴维斯如果再狡猾一点
有没有可能就赶走阿斯顿了呢？当然，这些问题是永远开放的。戏里最难琢磨的是米克，因为他好像有意误导了戴维斯，让他和哥哥反目，自取其辱。一切都好像是米克精心设计的恶作剧。但我们无法否认，戴维斯一直拥有选择的自由。他被赶出房间，是他咎由自取，怪不得别人。OK， 这是表象上看到的一种剧情分析。而要从另一个角度来看，我们就需要了解作者品特创造的一种戏剧风格——威胁喜剧。这是指戏剧情节常发生在一个完全无辜的情境下，主人公平淡地聊一些日常生活的话题，最后发展成了一个具有威胁性的荒诞状况，将人物性格的对立、权力的撕咬、情感的引线冲撞成激烈的戏剧。举例来看，这部《看门人》威胁从何而来呢？威胁不但来自于外部，更主要的来自于内部。戴维斯自从进了屋，仿佛陷入了迷宫，屋内狭小的空间和堆扎的杂物对他来说都是障碍，就是一种潜在的威胁。除此之外，他还一直处于一种言语的迷宫之中，小心翼翼地应对着各种可能带来毁灭性后果的话语交流。更具有威胁的是，他无法知晓其中的究竟，不知道下一步应该采取何种策略。整部戏剧充满了威胁，各种物件、人物的进进出出、面部表情、肢体动作、一言一行、一招一式，均是对外来者的一种试探，一种考验。对于戴维斯来说，他时时刻刻处在这种莫名的危险之中。而两兄弟张弛有度，软硬兼施，时而滔滔不绝，时而沉默寡言，时而安抚许诺，时而言辞斥责，导演了一场欲擒故纵的好戏。尽管戴维斯过去有着辉煌的经历，酷爱体育，当过兵，游历四方，经验老道，但是到头来他就像个包裹一样，任人甩来甩去，黔驴技穷，最后无计可施。因此最可怕的危险在于深陷危险之中还未察觉，一招损，满盘输，这是一场生死的决力。剧中虽然没有刀光剑影，但充满了明争暗斗。戴维斯和两兄弟斗智斗勇，结果功亏一篑，败在了他们手下。品特原先设计了一个更残酷的结局，他说，我原先考虑以流浪汉的暴死来结束这场戏，但后来突然觉得没有这个必要了，而现在这个结尾更符合现代悲喜剧的特点，给读者和观众留下了更多遐想的空间。话说回来，如此一个脏乱差的小房间，对于戴维斯来说，又仅仅代表的是一个容身之所吗？20世纪末，学术界开始兴起空间转换，寄址空间开始摆脱长期以来被动的容器地位，凸显出独立的主题价值。法国哲学家列菲弗尔也反对将空间视为一个早就存在的虚空，或者一个等待被内容填满的容器。加斯东·巴什拉在《空间的诗学》中提出，家具具有情感上的意义，它融合了房屋主人或所有者的一切感知与梦想。作为人类的生活居住场所，家宅有一定的象征意义。那么之后这段，请各位不要将任何人或者任何时代与戴维斯对号入座。在流浪汉戴维斯进入了隔绝威胁的房间，体验过封闭房间带来的安全感之后，作为物理空间的房间就形成了一个心理空间，它反映了戴维斯心理情感的需要，对一间安稳房间的病态渴求。他为了争夺他垂涎若渴的房间，可谓是不念旧情，冷漠无情，体现了其忘恩负义的本性。反看他当初被阿斯顿带回房间时候的唯唯诺诺，阿斯顿再三邀请他才坐下，用流浪汉戴维斯自己的话说，我还没有好好坐下来过呢，我还没有真正坐下来过呢。在过去的动荡年代，对漂泊不定的流浪者而言，能拥有一方立足的空间尚且不易，坐下来无疑是一种奢望。可之后适应了房间的稳定生活后，戴维斯立马迷恋上了拥有一方生存空间的安稳生活。在房东米克聘请他做看门人之后，戴维斯便在阿斯顿面前逐渐露出了本性。在他看来，看门人看管的是一所房屋，当主人不在时，看门人便对该空间有绝对的行使权，甚至有权利决定空间里面的人物的去留。戴维斯开始对从窗外飘进来的雨和刮进来的风百般挑剔。首先，他希望通过关上窗户对房间的空间进行一个改变，来向阿斯顿宣示其主权。此外，他对阿斯顿的称谓从原来的先生变成了小子、杂种。
非但如此，当阿斯顿再次指责他睡觉声音大时，戴维斯不再只是单纯的否认自己打呼噜的行为，而是反过来指责阿斯顿不尊重老人，让他做了噩梦。最后，他甚至完全忘记了当初阿斯顿对自己的善意帮助和收留，用阿斯顿进疯人院接受过电击治疗的经历对其进行人身攻击，并且最终对他挥刀相向，实施暴力威胁。戴维斯迫切地想要摆脱过去漂泊不定的生存状态，不顾阿斯顿原来给予他的种种帮助和善意，反而将其视为封闭空间里对自己产生威胁的竞争者。所以这样看来，像戴维斯这样的人，他所想获得的仅仅是那个用来睡觉的生存空间吗？还是一个所谓能够存放尊严、存放面子、存放权力的社会空间呢？而正是为了这一空间，他不得不开始摒弃道德，不择手段与他人进行明争暗斗。接下来，我们假设如今的现代化城市是这部戏中的房间，会发现什么呢？城市作为一个积累物质和精神财富的实体，被封装到了资本主义积累的逻辑之中。大卫·哈维曾说，现代城市是由雇佣到资本循环的时间进程之内的劳工所建立起来的一个生产力的凝聚体。这样，经济成了城市的首要功能，城市成为了资本的空间伴随物，城市空间生产家具这些资料的空间重构，试图将社会生产要素有效集中于城市为资本服务上，并促进城市经济、政治、文化等力量在城市中交互作用。从本质上看，城市空间是一种人化空间，由现实的人在实践中创造出来的。人在创造城市空间的进程中，实际上也创造他们自己的生活与交往方式，而重塑了自己。马克思说，人的本质在其现实性上，它是一切社会关系的总和。在人与城市空间的双向交互中，一系列立足于社会经济关系之上的政治关系、文化关系等社会关系被建构出来。在现代社会，空间是政治性的，城市空间生产背后蕴覆着城市权力的分布样态。资本主义时期，城市化在吸收资本扩大城市地理规模的同时，以不断建设性的摧毁为代价，意味着对城市大众任何一种城市权利的剥夺。资产阶级作为人化的资本，掌握着支配社会经济和政治的权利，在城市重建过程中，既在生产本阶级的利益和权利，又剥夺普通民众的城市权利。比如他们给工人带来的经济上的贫困、居住条件的恶劣、生活的窘迫和文化的萎靡，以至于人像野兽而不像人。剧中的这个房间其实是一个象征，它代表着人在不可控的荒诞世界中唯一可以自己掌握的立足点。然而因为这个立足点它并不是永久的，随时都可能失去，因此屋内的人则更感到恐怖和绝望，甚至会为独占这间屋子而发生斗争。在此意义上讲，剧中人物所感到的威胁不仅仅来自屋外，而且也来自屋内。对于每个人来说，生活于其中的房间总是最亲近最真实的。人们在房间里感到生活实在性的同时，又总想用房间把自己与外部世界相隔离。比如品特戏剧中的人物老是喜欢待在垂挂着窗帘的房间里，对他们来说，房间外的世界不再是真实的。对于外面的事物，特别是那些侵入房间的外来者，他们本能的心存畏惧。二战后，英国国内的许多住房遭到了战争的洗劫而破败不堪，战后人口数量又急剧增长，这导致英国出现了严重的住房紧张状况。为了满足生存的需要，每个人都非常渴望拥有属于自己的独立生活空间。对于底层群众来说，这个空间不必宽敞舒适，只要能让他们结束漂泊不定的流浪生活，他们就愿意拼尽全力，甚至不讲情面地展开一场空间争夺战。作者品特将当时战后英国社会底层人的本性赤裸裸地展现在了观众面前。道德伦理和精神文明的丧失，使得人类世界你争我夺，与动物世界的弱肉强食如此相似。然而再回看我们看似衣食无忧的当今，这种空间争夺就停止了吗？福柯认为，空间本身就是一种极为重要的权利，可以说是一种权利的象征。所以戴维斯的悲惨命运，一方面是其自身性格缺陷造成的，另一方面也是因为社会空间的大环境将生活在社会底层的小人物边缘化了，使他们不得不为了生存而时刻准备着抵御外来的威胁，争夺自己的生存空间。再回看列夫·伏尔的观点，空间不仅是物质的存在，也是形式的存在，是社会关系的容器。
空间具有它的物质属性，但它绝不是与人类实践和社会关系毫不相干的物质存在。反之，正是因为人类涉足其中，空间才被我们重新定义。所以再次回到开头的问题，五平米的房子和一个岛，有的都是几面遮风挡雨的屋顶和墙壁，一张供人栖息和做梦的床铺，而在五平米和一座岛中间，又相隔了几个戴维斯。我是强尼张，一名影像工作者，让我们一起穿过技术的束缚，去探索那一片逐渐消亡的戏剧冻土，一览前人留下的故事哲思。我们下期见。